骨子有古怪，叫他们信。我倒是想啊、嗯哎。怎么回事？他们好像发了疯，失了智啊。 不知道。这哟，来的真是时候啊！我们走，把他们抓起来。 只天一个，今天就两个，而且都是在人群最密集处作案。那这分明是挑衅我们三大殿！此二人是我地煞殿信使，实力不逊于队长，没那么容易被要挟操控。此事是有人故意安排给我们看的。大掌柜，你擅派信使，是要给谁送信呢、啊？莫非？ 你是要向皇上说我们芙蓉城摇摇欲坠吗？此事是我提议的，是要通知千羽国和巨龙国，要挟肆意之事，两国还不知情，必须提醒他们提前做好防范。自作主张，谁给你的权利？人是我派的，我赞同小轩的提议。不过，我们三大国五百年来互不,不干涉内政啊。 这个事情如果风声泄露到圣上那里，谁去解释呢？是啊，我们都城现在自己的麻烦都没有解决，哼，反倒关心起外邦来了。没错对 <laughs>。对方这种行为，已经是向伏龙国宣战了。我们不能只顾自己人的安危。行了，伏龙阁最前线目前就是我们伏龙城。 出了什么事，不得我们三大殿去处理呀、啊？我看，对外就说这两个药师得了疯病，现在如果自乱阵脚，那就是随了他人的愿。嗯嗯嗯，统帅，你的意思呢？程长老所言极是，若因此事坏了天罡殿的名声，我们得不偿失。对外就说他们患了疯病，先堵住悠悠众口。 百姓的性命不比天罡殿的名声更重要吗？如此行事，太过武断了吧，弟弟，你越矩了。将此二人先押下去吧。除了要搜查消失的妖以外，妖师内部也要彻查。是。真是荒唐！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元老会居然还想欺上瞒下。蘑菇。 你还是这么严肃啊！那此事，你觉得应当如何？我觉得这样处理就好。若是现在走了漏风声，定会引起民众骚乱。也许那几个妖师真的患了疯病吧。可，可近来发生的这一桩桩、一件件，都不是那么简单、啊。那也只是你的猜想罢了。苗苗，你当真觉得元老会的做法是对的？以前的你，可是从来都不服他们的。 情况特殊，我觉得他们现在的做法是合适的。外面确实不太平，我们还是不要干涉的好。你弄疼我了，苗苗，你最近真的变了好多。人总是会变的，有些事情强求不得。不过你最近对我有些苛刻哦。 究竟是因为觉得苗苗做的总是对的，才喜欢她，还是因为喜欢她，才认同她所做的一切？